什么？喝多了？好，我马上过来。哎呀，人家怎么这样？忘不了前男友，还跟我舅交往，有没有道德？我姐怎么不道德了？还不是你舅追的近，狗皮膏药一样。我舅舅怎么就狗皮膏药了？你姐不愿意可以报警啊。合着你的意思，什么都怪我姐，一个巴掌呱呱响。那也不能什么都怪我舅啊。你还什么都怪我姐呢。